您夫人让您开空调吗？不许开，不能开，你敢开？你是不是想冻死我？你是不是想吹死我？你是不是想让我感冒发烧流鼻涕？你是不是想趁机换个新老婆？我至于吗？我不开空调，我开个电扇，你想让我吹中风了？不开电扇，我开中这么吵不让人睡觉啊？关窗户、关门、关空调、关电扇，室外25，室内38呀，睡觉给我睡发烧啊！我说我热呀，人家冰肌玉骨，盖着被子抱着球，飘渺渺，轻悠悠，唇齿间吐出3个字叫你别热。气死我了！活30多年，我就不知道人体还有个自带功能叫别热。每天跟蒸房一趟一宿，寒暑不侵，叫油盐不进呐。我说我最近怎么捏自己肉这么软和啊？蒸宣腾了，但是早上合适啊，上床能比晚上轻5斤。你脱一把水，睡多了打葡萄糖的，就是有点废床。结婚这刚几年呢，我们家床泾渭分明，分成楚河汉界。人家那边松软弹滑叫平整如新，我这边一个窝，人能直接陷里，人油沁出一盆地，绝不敢换浅色的床单，3天就一个人形了，1个礼拜能把柯南招来，都不用粉笔画圈啊，形状是现成的。多少年了，多少年夏天没睡过好觉，多少年夏天枕头上湿到，多少个夜里熬到2点我偷偷开空调，多少个凌晨枕头没醒我找遥控器。你见过凌晨4点的北京吗？我见过，我跟遥控器一起见过。今年就今年了，老子翅膀也硬了，能耐也长了，小金库也存够了，身体也扛不住了。咱们俩猪八戒摔耙子不伺候了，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不让我开空调是不是？让我别热是不是？我走，我躲开你，我出去睡，我上厨房睡去，我自己给自己买一床垫，想怎么睡怎么睡，想怎么睡就怎么睡。7座床垫，顽石苏烯，我自己给自己打造的夏日睡眠空间，3重透气垫层，3D 艾尔材料，有效支撑脊背，无论什么睡姿，再也不怕背叛。无感高透气记忆棉，柔软透气不含糊，排湿排汗更是强项。睡眠时刻保持干爽舒适，平衡硅胶海绵垫，贴合曲线，随形而动，防螨抑菌，抵抗变形。更关键的是，我终于睡上硬床了，上下软硬结合调，我想睡硬就睡硬的，嫌弃硬度不够，还能终身换新定制，设计属于自己的睡感。内嵌是内胆，凝胶的某损结构，又稳又结实又美甲醛，最厉害它这3维中空的材料啊，能洗床垫它能洗，盘出人就赖，我给你洗回去。其实俩人睡也比我们原来那个强，独立静音弹簧，他在那边蹦，我在这边睡，不像以前似的，我一上来形成盆地，人家轱辘下来，老贴着你。就这样大热天开空调往上一躺，感受自己皮肤和床的贴合，就是爽。没结婚的人可能不懂自己睡觉有多么样的快乐，这3600平方厘米全都属于你，这一整个空间都任凭你发号施令，这是你自己的王国，你就是这儿的 King of the World， 为所欲为，摧枯拉朽，百无禁忌，大快人心，这里才有自由，这里才有快乐，这里才能享受独处的幸福，这里才能体会一把躺平的人生。我摊开睡，我躺平睡，我插睡，我蹦睡，不用躲胳膊肘磕膝盖，不用怕头发丝找指甲，不会睡觉一睁眼就是悬崖，不怕起来尿尿这不小心把人吵醒了。中年男子自己睡觉，开空调打游戏，想喝水，想尿，一个礼拜补充1年的觉，就这么几天，睡出这辈子的松弛感。享受现在，别一开会就怕受伤害。许多奇迹我们相信才会存在，死了都要爱。你跑我这睡了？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嘿嘿，谁也别想好。